其实我们整个一个旅行的目的地呢，它是一个非常愉快的一个过程。如果说在活动过程当中，有的小狗，比如说不是特别愿意去拍照的时候，我们是要去选择一个比较安静，然后比较空旷，然后同时呢是一个比较适合小狗的一个地方，然后我们再去做一些这种狗狗的拍照啊，或者说这种事情。对，哎，多美呀！嘿，好嘞。对，你俩都看。